粽子不伤肠胃呢？我们来听听医生怎么说。夏天到，想要维持美美的身材，一定要多吃高纤低脂的食品，来清一清肠子里面堆积的食物残渣。营养师说，想要排毒，像是番薯、苹果、薏仁水和优格燕麦片都是上上之选。多摄取一些高纤低卡的一些食材，比如说像竹笋、牛蒡，或者说像番茄、海带，再搭配适量的饮水跟运动，就可以让我们排便比较顺。另外还有高纤低卡的食物，像是洋菜、海带、牛蒡、番茄和金针菇、白木耳，也都是低热量又富含纤维的食品。端午节到了，如果能多加利用这些食材，就不怕粽子吃太多会发胖。如果你是自己包粽子，我建议你可以用一些五谷类，好像薏仁、燕麦或咸粽，你可以包一些曲若块。而营养师也建议，主菜之外，点心类可以加上白木耳，汤类可以添加牛蒡、菇类或是番茄，多多摄取水溶性纤维，就能健康维持好身材。记者廖一芬、林东尼台北报道。